是一架川航空客三二幺，这个时间很多飞机正在排队起飞，出现了机的场面，很壮观啊！没想到这个飞机也有堵机的时候。现在正要起飞的是一架南航七三七小短腿啊。 小短腿的助跑距离好长啊，起飞了。现在排到的是东航七三七，也是小短腿啊。广州白云机场飞机起降的高峰时段是需要排队等待的，因为飞机很多啊。后面紧跟的是一架宽体飞机，新加坡波音七八七。 新加坡七八七要起飞了，这是一家货机啊。 这个特别的岗位，因为我是这个专家，那么这个岗位就。 起飞困难户终于起飞了，这里的飞机一架接一架腾空而起啊，看着非常的舒服。又有一架国航三三零要降落了。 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拜拜。